比如说有一个病人啊，刘女士啊，60岁了，她开始呢就是感觉身上有点冷啊，嗓子呢痒痒，有点咳嗽，流清鼻涕。她到门诊来了，说我吃了川贝顿梨，我咳嗽没好，反而越来越厉害了。那么他这个情况呢，这属于风寒袭肺的表现。那如果像刚才专家讲的这位刘女士那样，出现嗓子发痒、浑身发冷、白痰、流清鼻涕等风寒的症状，用什么方法能有效缓解呢？我们治疗就得是用温散风寒的药了啊，苏叶12克，杏仁10克。这个苏叶和杏仁呢，它是辛温的，可以散寒解表。桔梗10克，前胡12克，甘草6克。桔梗啊，前胡啊，它可以宣肺止咳化痰。把这个药呢放在砂锅里面，先浸泡半个小时，然后大火煮开，再改成小火煮20分钟就可以了。除了嗓子痒外，我们经常还会感到嗓子干。嗓子干咳嗽主要还是由于风燥伤肺引起的一些症状，但是他这咳嗽呢是干咳嗽多，痰比较少，而且这个痰呢不容易咳出来。可以用沙参6克，麦冬6克。沙参麦冬呢，它是滋阴润肺的，它可以生津止咳，通过清润就可以把燥邪解除。另外菊花6克，菊花有疏风清热平肝的作用。这3味药合起来呢，放在杯子里边，用开水冲泡，代茶饮。缓解嗓子干、疏风润肺的茶疗方：取沙参、麦冬、菊花各6克，放入杯子中，开水冲泡。喝完了一杯，可以再反复续水，每天代茶饮，既可以疏风润肺，又可以生津止咳。那说完了嗓子干痒的情况，还有一种就是嗓子疼。嗓子疼咳嗽多半是由于风热犯肺引起的一些症状。一般来说咳嗽比较厉害，痰多，是黄的，很粘稠的痰，不容易咳出来。这个鼻涕呢也可以就是辨别它的寒和热，比如说黄鼻涕、稠鼻涕，它一般是有热了，如果清水鼻涕一般就是比较风寒的。另外还咳嗽比较厉害嘛，会出很多汗的，所以它一个无汗一个有汗，它就区分于这个一个风寒一个风